好吃不可家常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鹏。这炒鱼啊，不要总是清蒸或者红烧了。今天阿鹏呀，就给大家分享一个超级好吃、超级下饭的一款家常美食。这样子做出来的鱼块，吃起来鲜香浓郁，口感微辣，入口外焦里嫩，搭配着大米饭，是真的超级的好吃又下饭的。而且它做起来也非常简单，哪怕是厨房新手也能轻松操作。接下来呀，就跟着视频一起来看一下我是怎样做的吧。首先呀，我们的食材有半条鲜鲜的草鱼，这里是12块，再搭配着1块多的鲜鲜的辣椒。接下来呀，我们先将草鱼进行处理一下，用流动的自来水把草鱼给它清洗干净。我们在清洗的时候需要检查一下是否还有残留的鱼鳞，有的话用刀给它轻轻的刮一下就好了。草鱼的鱼鳞非常的容易去掉的。我们将草鱼给它里里外外的都清理一下，特别是腹中的黑膜，一定要用刀给它完全的刮除干净，不然煮熟以后这个黑膜呀，它吃起来会发苦的。我们将草鱼给它里里外外的都清洗干净后，接着呀控水捞出，下一步进行改刀处理。我们先把这些没用的鱼鳍给它全部的砍掉去掉不要。紧接着呀，我们再将草鱼给它分切成小块，就要像视频中这样子进行分切就可以了。厚度的话大概是1.5公分即可。剩下的鱼尾也是同样的，把它改刀切成小段。就这样子，我们将鱼给它全部的分切好了。接着呀，我们先把草鱼先给它装在一个稍微大一点的碗里面备用。下一步，我们再准备些许的小料，准备老姜少许。我们在做任何鱼的时候，这个姜呀是基本上必不可少的。我们把姜给它直接的改刀切成小姜片。紧接着呀，我们再准备大蒜几颗，大概3到4颗就好了。也是同样的，把大蒜给它改刀切成蒜片。把姜蒜改刀切好以后，接着呀，先给它装起来。下一步，我们再准备3到4个新鲜的小米辣。先把辣椒把给它切下来去掉以后，接着呀，再把它直接的改刀切成小圈圈。这个小米辣呀，如果爱吃辣的，可以稍微的多放一点点哦。全部改刀切好以后，和姜蒜放在一起备用。下一步，我们再另外的再准备一块老姜，用刀拍扁之后再剁成姜末。姜末切好以后，接着呀，我们再准备小葱少许，把它改刀切成小段。改刀切好以后，和姜末装在一起，然后呀，再往里面添加适量的料酒，最后再添加一点点的清水，用手给它抓一下，把姜葱的味道给它抓出来。抓一小会后，把姜葱水先放开一旁备用。然后再准备少许的小葱，我们将它清洗干净以后，把它改刀切成大概2公分左右的小段。切好以后，先把它装起来，然后再准备长线椒3个，辣椒把去掉以后，我们再将其给它直接的切成小段。全部改刀切好以后，我们先将其先装起来备用。下一步，我们将鱼块进行简单的腌制一下，往里面添加少许的食盐，再添加一点点的蚝油，还有少许的生抽，再添加一点点的胡椒粉，然后再往里面再添加少许的葱姜水，去腥增香。调味以后，我们再下手把它搅拌一下，将其搅拌均匀。我们将调料给它充分的拌匀之后，接着呀，再往里面添加适量的淀粉，添加少许的淀粉，可以让鱼块在煎制过程中不容易碎掉，而且吃起来呀也会更加好吃的。然后再继续的把它搅拌几下，将其搅拌均匀，让里面的每一块鱼块都能够均匀的裹上一层薄薄的淀粉。拌匀以后，接着呀，再往里面添加少许的花生油进行封油。然后再继续的将其拌几下，拌匀以后，就这样子啊，这个鱼块就腌制好了。接着呀，先把它放开一旁备用。下一步，我们开始起锅，锅里面添加适量的花生油，油热以后，我们再将鱼块给它一块块的分散的放进锅里面。
我们将鱼块全部的下锅以后，不要着急的去翻动它，让它静静的先煎制一小会。开中小火，把它慢慢的煎制1分钟以后，可以轻轻的转动一下铁锅，让鱼块可以在锅里面均匀的受热成熟。我们在煎鱼的时候不用太着急的，一定要开中小火，把它慢慢的煎制。如果老是翻来翻去的，那么就非常的容易将鱼块翻碎了。我们开中小火将鱼块慢慢的煎制，把底部煎至金黄色，接着翻个面，把另外的一面也同样的方法进行煎制一下，把2面都煎至金黄焦香，外焦里嫩，最后煎成4品中这样子就可以了。接着先盛出来备用。下一步，锅中留少许的底油，先下小料爆香，小料炒香以后，再往里面添加少许的郫县豆瓣酱，再继续的把它翻炒几下，把它炒出红油，给它炒出香味。全部炒香了，接着再将鱼块重新回锅，再沿着锅边添加适量的料酒，进一步的去腥增香。然后下一步，我们再往锅里面添加适量的汤水，接着再往里面再添加少许的生抽，其他调料就不用放了，因为鱼块在腌制的时候基本有味道的了。调味以后，我们将鱼块利用汤汁给它煨煮一小会，大概煨煮个2-3分钟左右，把鱼块给它煨煮至完全的成熟。经过短时间的煨煮，可以让食材的味道还有调料的味道充分的融合在一起，而且在经过煨煮以后，这鱼块吃起来会更加好吃，更加的软嫩多汁。我们将鱼块给它持续的煨煮大概2到3分钟，接下来开始进行勾芡，往锅中添加少许的水淀粉，勾个薄芡。水淀粉下锅以后，迅速的转动一下铁锅，让水淀粉可以在锅里面充分的化开。勾芡以后，我们再把辣椒添加进来，然后再用锅铲把它轻轻的翻炒均匀，把辣椒给它翻炒至成熟。辣椒炒熟以后，再把葱段加进来翻炒均匀。接着我们再往里面再添加少许的葱油，然后再继续的把它翻炒个4-5下，把它翻炒均匀，我们就可以出锅了。就这样子，一道香喷喷的香辣鱼块，我们就这样子制作完成了。哇，真的是太香了，闻着就特别有食欲。最后我们将其关火，出锅装盘，就可以美美的开吃了。这样子做出来，这个鱼香辣好吃又下饭。如果您也喜欢的，可以收藏起来，改天也不妨试做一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，关注我，关注天天相见厨房，我是阿鹏，我们下期再见。